新生开学攻略，又到了一年一度的开学季，不知道去英国留学的萌新们有没有做好准备呢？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萌新开学都需要哪些必做事项。第一件事呢，就是报到和缴费了。不同专业学费不同，可以选择分几次缴清，支付方式呢，就要具体看学校的要求。二呢，是领取 BRP 卡， BRP 的全称呢，是 Biometric Residence Permit， 相当于你在英国的身份证，办很多材料都需要用到它，非常的重要，一般学校呢，会通知你去领取。第三呢，就是领取学生证，也是由学校通知领取。第四是办理英国的银行账户，通常学校呢会给你开一个证明信，有些学校会主动给学生发，有些呢则需要学生和学校主动去联系要这个证明信。第五呢是办理 NHS 和 GP， NHS 呢是英国的免费医疗，对留学生呢他会收取一点费用，相当于一份医疗保险。那 GP General Practitioners 也就是全科医生，负责处理常见病症、健康咨询、开处方以及转给专科医生等等。接种疫苗和看病在英国呢都是免费，不过需要排队，有的学校呢会指定 GP 给你，没有要求的呢也可以选择居住地旁边的，会比较方便。第六呢，是抵达英国并注册成为正式的学生后呢，需要向中国驻英大使馆教育处登记报到，这样呢如果出现一些紧急的情况，比如说护照丢失等等呢，就可以得到使馆的帮助。第七呢，是尽快找到住宿的地方。英国住宿呢需要提前申请，如果没有申请上呢，一定要尽快找到居住的地方。而且大部分学校它只提供一年的宿舍，无论你是选择租房还是选择买房，都尽量尽快做出决定。毕竟呢，在英国找到一个价格、大小、位置都合适的房子其实并不那么容易。那除此之外呢，还要熟悉学校的校园环境、校园设施以及学校官网以及你的学生账号等等。学校呢也会组织一些迎新的活动，尽量帮助新生尽快适应。以上呢就是新生到达英国之后必须要注意的事项了。如果还有其他问题，欢迎小伙伴们在留言区留言。北京环节在伦敦，咱们下回见。